今天来聊聊修行，修什么？欢迎收看汤姆聊天室。再次强调，本篇内容都是汤姆自己的体验，毫无根据，仅供参考。感谢您的观赏。有人吃素，有人练瑜伽，有人念经，有人抄书，有人冥想，有人静思，有人练气，有人祷告，有人拜神，每个人的修行方式都不一样。那么他们在修什么？修五蕴皆空，然后可以度一切苦厄吗？依我的理解，修行是要去掉杂念。至于是否要修到五蕴皆空，究竟涅槃，每个人各不相同，我认为无需整合而统一，大同小异皆可。许多宗教为了让人们有修行的场所及 SOP 作业标准流程而成立的。汤姆没有加入任何宗教，所以没有 SOP， 以聊天的方式天马行空，思绪飞扬，无所拘束。以我最近一年的理解，我觉得清除杂念对我是很重要的事情。我会回想到过去的甜蜜时光，也会去看着过去的相片，悲喜交集，于是我将这些过去编制成影片，留下美好的片段，删去不好的部分，整修了自己的回忆，只留下美好的部分。我也记录了我的想法，并且调整了我的想法。我将需要断舍离的事项画上删除线，并且给自己一个要删除的理由。例如，我紫微斗数命宫中有擎羊星，所以我过去有许多的躁动，经常乱生气，说错话，所以我要将它从记忆中删去，只想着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存好心。这就是我的修行，清除杂念，减少胡作非为。我用的方法是写字、做影片、做八段锦，让自己的前半生只留下美好的回忆，让自己的后半生只做喜欢的事。哪有那么简单？是不简单，所以要简化呀。我在大学中学到删除、合并、重排、简化、改善四大要素，一直用到现在，很好用啊，学以致用。所以要修行，先要知道修什么。有人拜神想要财富，合理呀，怎么修？一直拜就可以吗？思想和行为也要跟着修啊。例如关圣帝君的核心是忠义，那么自己的行为及思想也要忠义呀。工作、做生意、待人处事也要忠义呀。只要自己修向忠义，就会趋近和关圣帝君的灵场一样，有了忠义的行为，才会有财富呀。不义之财是你想要的吗？不忠不义会升职加薪吗？不忠不义会广结善缘吗？每个人该修的都不一样，每个时期该修的也不一样。当学生时要修学分，出社会后要修人脉。有许多性向测验及命理分析，可以帮助自己去理解自己该修的项目。有人缺很多，缺钱、缺工作、缺健康、缺爱情。我认为健康比较重要，有了健康的身体，可以选择的工作就比较多，赚的钱也就更多。健康有两种哦，身体健康及心理健康。心理健康又比身体健康重要，即使是残疾之人也可以找到工作赚钱的。优先顺序人人不同，所以自己到底要修什么，拜什么神，听什么建议，自己要先想清楚。贪婪及愚蠢只会被诈骗集团所利用。以上只是本人的体会，纯聊天，没根据，仅供参考。期待再相会，拜拜。已经写了40多篇的聊天室的文稿，所以就没有特地去增加一些插图啊、配音啊。做影片也是要简化的呀。